有答应过大家今天会有新歌，我要唱这首歌很紧张，因为你们没有听过，可能会出现在我将来的新专辑。很紧张，很紧张，好，不能紧张。我姐说没有什么好紧张的，这么小一个场子，是不是？对，我们小场子。好，这首歌呢？我在录 demo 的时候，我是笑着唱的，可是每一次听到前奏的时候，我都会想哭。我希望我可以笑着唱完这首歌，让你们听听我2015年的新歌《青春一去不复返》。